刚躺进医院的病床，一阵喇叭声突然响起：“欢迎来到鬼畜医院，请遵循以下规则。”3楼的空间明显比2楼宽敞了不少，在正中央，一台硕大的机器矗立着，旁边站着一位男护士。当他见到我们时，笑嘻嘻地说起了规则：“想必各位都做过 CT， 这一轮的考验十分简单。我身旁是一台新型放射机，它能够放射出温度高达500度的激光，只要诸位能在这激光的照射下坚持30秒，就算过关。”听到这里，在场的10几号人立马开始交头接耳地议论起来。别说是500度，哪怕是被100度的开水烫一下，皮肤都会瞬间掉层皮，更何况是500度，这简直就是让大家去送死啊！所有人的脸上都写满了恐惧，身子不自觉地往后缩，生怕被男护士第一个指到。请大家保持安静，不要喧哗，不要乱动。考验正式开始，下面开始点名，请听到名字的人依次进行挑战。如果听到名字不出来者嘎。果然，我们的心思早已被男护士看穿，这次竟然换成了点名。男护士高声说道：“第一位，坤坤，请到放射机内接受检查。”什么？人群中听到自己名字的小伙惊声喊道，身体也不由自主地颤抖起来。可男护士根本没给小伙多余思考的时间，再次催促道：“请坤坤到放射机内接受检查。”小伙这才回过神来，鼓起勇气走进了机器中。随着机器门缓缓关闭，一阵刺耳的机械运转声骤然响起，30秒的倒计时也开始跳动。当那道激光渐渐靠近，小伙吓得大声尖叫：“救命呀！好热！”然而男护士丝毫没有理会小伙，反而笑得更加肆意。只见那道激光缓缓扫过小伙的全身，小伙的身体瞬间化作成焦炭。整个3楼的大厅里弥漫着一股刺鼻的烧焦味，众人全都被眼前这恐怖的景象吓呆了。可男护士却依旧笑嘻嘻地喊道：“坤坤 out， 有请第2位张漂亮到放射机接受检查。”可这次男护士喊完名字许久，人群中都不见张漂亮的身影。只见男护士再次喊了一声：“请张漂亮到放射机接受检查。”人群中依旧不见有人站出来。男护士轻轻一笑，说道：“我宣布，张漂亮 out。”接着人群中一个女人应声倒地，看来这个女人妄图挑战权威，坚持不站出来，可下场依旧是死。接着男护士继续开始点名：“下一位雷小燕，请到放射机接受检查。”有了张漂亮的惨死警示，李小燕这次主动了许多，没有丝毫犹豫地走进了机器。随着倒计时开始，那道炽热的激光再次缓缓袭来，李小燕迅速挪动身体试图躲闪过去，可下一秒激光射线迅速变粗，一阵惨叫声再次传来。看到李小燕的死状，我吓得双腿发软。就在这时，一个女孩轻轻拍了下我的肩膀：“你好，我叫青青，我想我们可以合作一下。”“你好，我叫酱汁，什么合作？”“第1关的时候多亏你找对了方法，我们才得以通过，而正好我知道这关的通关方法。”“什么方法？”与此同时，男护士的声音打断了我们的谈话：“下一位请青青到放射机内接受检查。”青青对我比了个静音的手势说道：“不要乱动。”接着他缓缓走进了机器，随着一阵机器运转声，30秒倒计时开始跳动。只见青青闭上眼，仿佛坦然面对一般，任由激光缓缓扫过自己的身体。随着倒计时结束，青青竟然成功通关了。不知情的众人开始议论纷纷：“为什么？他怎么过关的？谁知道呢？靠的运气嘛。”而只有我明白了其中的道理。男护士继续点名：“下一位小美，下一位宋宝宝。”陆陆续续进去了好几位，有的人模仿青青成功过了关，但有的人依旧变成了黑炭。下一位酱汁。终于到我了，我走进机器，同样和青青一般紧闭双眼。伴随着倒计时开始，一阵炽热的激光扫过我的腿部。激光虽然炽热，但身体还算能够承受。而通关的奥秘就在这里。男护士在点名前说过，要保持安静，不要乱动。也就是说，只要大家按照要求去做，激光的温度刚好是人体能够承受的极限。只要大家一有动作或者发出声音，温度就会迅速飙升到500度。其实通关的秘密就藏在男护士的话中，只不过大家在面对高温的恐惧时，不是忘掉这句话，就是忍不住的大喊或者躲避，所以就会触犯规则。倒计时结束，我通关成功，再次见到了青青。你真厉害，我可以跟你合作。此时喇叭声音再次响起，目前存活人数13人，生存游戏挑战继续，请前往3楼迎接下一个科室的考验。